就在外界关注中共神秘的北戴河会议之时，一份中共内部的会议录音罕见曝光。录音内容不仅与最近的北戴河会议有关，更涉及原定于明年召开的中共十九大。近日，一份中共官方舆情管控中心的内部会议录音和交流记录罕见在网上曝光。据知情人士称，这份长约11分钟的录音是8月12日中共网信办召集全国各地舆情引导负责人进行语音会议的内容。据知情人士透露，各地都由网信办、上述与会的舆情引导负责人属于网信办体制外扩展的重点网络评论员队伍，俗称高级五毛队伍。会议不仅对近期的天津审判维权律师雷洋案、连云港核废料厂事件等作出舆论引导，更重要的是传达了最近北戴河会议期间高层对舆情的看法，同时指北戴河会议确立十九大报告的起草委员会以及起草人员的问题，并组建小组吩咐各省市进行十九大报告的调研。有关录音显示，会议组织者强调对会议内容保密，并要求对关于北戴河会议不问、不传、不相信外面的说法等。实际上，有关今年北戴河会议的具体内容此前已经通过各种渠道传出，比如研究今后的经济政策、明年的十九大人事安排、今年秋天的六中全会主题、杭州 G20 首脑峰会筹备、重大外交事务、习近平任期延长、不设接班人等多种说法。8月8日，港媒及海外中文媒体纷纷披露，今年北戴河会议主要讨论了十九大高层人士、六中全会需要审议的中共党内监督条例、试行以及经济政策三大议题。8月10日，海外中文媒体披露，此次北戴河度假期间，习近平重点研究和部署了三件大事：杭州 G20 首脑峰会、经济问题以及如何应对美国大选。当天，外媒消息说，正在召开的北戴河秘密会议一反常态，为聚焦在选择习近平的继任者，其有意延长10年任期。8月11日，港媒发表评论文章分析说，十九大并非习近平交班的大会，胡春华、孙政才两位60后高官即使入场，也不意味着2022年一定能接班。耗资超过1000亿元人民币的核废料处理厂，试图落户在有着500万人口的江苏省连云港市。当地市民反对兴建核废料处理项目，并引发了持续的官民对抗。当局被迫宣布暂缓核循环项目选址，但他们背后的一些动作却引发了民众倡议全市罢工、罢市、游行三天。有消息称，连云港当局调来了大批防暴警察应对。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8月6号晚，数千连云港民众上街游行抗议，反对核循环项目落户连云港。第二天晚上，抗议民众人数超过1000人，并与特警发生激烈冲突，导致近百人被抓。10号，连云港当局对外宣布暂停中法核循环项目选址。不过，当局在政府工作人员、公务员中搞支持核循环项目签字等活动。对此，有人在网上号召当地民众自15号起全市罢工、罢市3天，并游行来对抗。连云港当局则通过手机短信提醒市民不要参加该活动，还警告参与者将要负刑事责任。腾讯新闻12号晚引述连云港当局消息称，一名31岁男子因涉及发布煽动群众罢工信息被刑事拘捕。13号，有网友告诉自由亚洲电台，连云港当局已从徐州等地调来大批防暴部队，到了夜晚，民众都能看到穿迷彩服的武警站在马路两侧，每隔2米就有2名武警背对背站立监视行人。连云港市民薛先生认为，核废料是关系到子孙后代的大事，大家都不能袖手旁观。当局虽然宣布暂停核循环项目选址，但背后还在继续实施他们的计划。因为政府使的是黑的手段，他现在单位政府机关单位啊、事业单位嘛，然后都搞签名，不签名的话就把你开除了，让核废料进来领导。薛先生还表示，当局还在微信圈上用高科技定位，谁发布罢工的消息就去抓谁。另外，现在满大街都是特警，民众上街就会被说是非法集会就抓人。现在老百姓在观看当局的下一步行动。谁的家乡都不喜欢有威胁对你的污染落户在自己家的周边，不光是自己的生命健康，当地的植物动物都受到灾难，不光是人，而且还要为子孙后代考虑。江苏环保人士吴立红对新唐人表示，2007年后，由于太湖的严重污染受到外界压力，很多污染企业都搬迁到了连云港和盐城，造成了当地生态环境的严重破坏，导致包括一些珍稀鱼类消失。当地老百姓也很反感引入污染项目，现在那里要建污染更严重的核废料处理厂，
他们必然反对。而且吴力宏认为大陆走的高污染、高能耗、低产出的发展模式完全是错的，需要彻底改变。在连云港市民抗议建设核废料处理厂还没有完全停息的时候，广东湛江市民12号也开始在网上发起抗议，号召800万湛江人起来拒绝核废料。但湛江市规划局和费用高新区政府很快出面辟谣，都说没有此事。核污染、核废料，连云港反正你搬到晋江，晋江的老百姓也不会答应的。所以我讲，中国这个环保重视还存在着一个体制问题，体制不敢，环境问题无法去改变，这是我接近30年的环保心得。吴力宏指出，中共重用的是讲假话、讲谎话的人，而那些敢讲真话的学者、新闻记者、维权律师还有环保人士都会受到打压，这是体制上的问题。吴力宏还认为，体制上的问题、政府环保机构的缺陷加上公众无法参与，都是近年来因环保问题引发群体事件的主要原因。如果政府执意实施核循环项目，可能就会像当年 PX 项目那样成为过街老鼠，人人喊打。近期在海外引起轩然大波的香港铜锣湾书店事件，揭开了中共公安部门秘密跨境抓人的内幕，公安系统涉入国安系统职权范围的现象亦再度引起关注。日前有海外媒体刊文披露，公安和国安多年来相互恶斗不已，而国安借助国内维稳迅速做大后已渐居上风，两大系统的明争暗斗已经引起高层注意，习近平分别予以种种才艺举措。近段时间香港铜锣湾书店事件不断发酵，也牵出背后强力部门公安国保系统滥用职权非法抓人的乱象。有海外中文媒体日前发文披露说，过去原本只有国家安全系统才具备权限的职能，现在很多已被公安系统涉入，从侧面透露出中共这两大系统在经历十多年恶斗后，似乎国安已开始占据上风。报道说，习近平在中共18大上台执政后，公安、军队这两大政权支柱已经被习近平以各种方式多方清洗整顿，至今未有结束。而国安系统由于其工作特殊性和复杂性，习近平一直没有大动作，虽然在反腐败大潮中拿下了一个关键的副部长马建，但是整体上国安部仍然显得风平浪静。报道引述消息人士的说法称，国安部虽然表面波澜不兴，但内里日子并不好过，主要是国安的保密性和特殊性使习近平暂时未能轻言改革，而国安过去多次介入高层政争的不良记录又令习近平对国安不放心，并担心其失控做大。消息人士并指，2014年11月中共全国人大通过反间谍法，取代原有的国家安全法，表面上规范了国安部的工作范围，实际上是对国安部的大削权，除了抓间谍，其他涉及国家安全的活基本上都没有安全部的份了。这意味着国安部原有的权力大受局限，经费和人员编制也大受限制。与此同时，国安实际上对抓捕行动能力也遭到削弱，很多职能被隶属公安系统的国保替代，甚至出现国保看不起国安的现象。此次铜锣湾书店越境抓人事件就是一个较为典型的例证。报道说，在该事件中，公安国保系统不但动用境内外的秘密力量，还使用了跟踪定位、监听监控等以往国安才有的反间谍手段，显示公安国保已经成为名副其实的国内克格勃。而国安部的职能因被进一步局限于对外情报与反间，虽然眼见权力被削弱，也只能忍气吞声。据了解，中共国家安全部与公安部的明争暗斗从1983年国安部成立时就开始了。90年代江泽民当政时期，国安部地位显赫，并首开了国安部门介入高层内斗的恶劣先例。从江泽民执政后期一直到周永康执掌政法大权的10年期间，中国大陆矛盾日增，群体事件此起彼伏，尤其江、周等人出于镇压法轮功的需要，不断增强国内所谓维稳力量，而处理这类情况已大大超出国安的职权范围，公安国保于是顺势而上，就此做大。早在2012年5月，海外曾爆出中共国家安全部副部长陆中伟的秘书被美国中央情报局策反事件，这是上世纪80年代初国安部负责美洲情报的官员余强生逃往 CIA 以来，中共情报系统最严重的泄密事件。据多方消息报道说，这位原副部长秘书被策反后，向 CIA 提供了大量中共当局情报和政法系统的机密，其中一部分就是国安部与公安部国内保卫局的内斗情况。据称，该秘书透露国安和公安内斗的激烈程度，曾令美方大惑不解，深为震惊。据指，这两大系统的胡作非为，早已令习近平深具戒心，一直在陆续对其人事构架进行撤换清理。
香港明报曾经报道说，如果对照着两大部门三年前的领导层名单，就会发现除正部长未换外，多数官员已面目全非。该报道称，2013年出公安部的七名副部长中，目前只有黄明、孟宏伟、陈之敏三人仍在任，而原来的正部级副部长李东升因涉周永康案已判监15年，另一名正部级的常务副部长杨冠明被突然调任安监总局局长，受贬意味明显。副部长刘金国已出任中纪委副书记，还有一名副部长张新峰则在调任上和组织反恐机构执委会主任后退休。与此同时，继原中共北京市公安局长傅政华成为排名第一的常务副部长后，继任者王晓红亦迅速升任公安部副部长，引起外界强烈关注。据知，王晓红在福建任职时与习近平关系密切，颇受其信任，从厦门市公安局长晋升河南省公安厅长，再升任北京市公安局长并成为副市长。而另一名新晋副部长孟庆峰则曾在习的另一发迹的浙江省公安厅工作过，而国安部亦有类似情形。继副部长马健被免职调查后，先由中纪委副书记陈文清进驻当了中共党委书记，又从公安部调副部长刘艳平过去做纪委书记，再调宁夏政法委书记苏德良出任副部长。这些现象均被外界视为一种掺沙子的举措。2015年9月，有海外媒体一度放风称，当局正在拟定对公安系统的重大改革举措，方案主要内容之一就是公安部国保局将被拆解，解散以后，原有的国保警务人员要转岗，充实到其他部门，尤其是基层国保警务人员将并入到治安一线，在治安的名义下发挥他们原来的作用。据悉，当局考虑撤裁国保的主要原因是，国保因政治维稳因素已经逾越公安治安维稳职能，由一个司法部门演变成一个凌驾于其他部门之上的政治机构。此外，国保部门的滥权与胡作非为，无论对法轮功的血腥镇压行为，还是戒维稳制造大量事实上的政治犯，都使其臭名昭著，成为海内外舆论口诛笔伐的对象。因此，及时解决这个当代盖世太保机构，即成为必要。